都说发型呢是我们人的第二张脸，一个好看的发型呢，就是会在你的脸上加分，但是最怕的呢就是掉发，甚至到头发稀疏，没了头发，这应该是雄性秃的人呢最有感觉了，已经是他们的痛点了。那听我这么一说呢，好像又在他们的心上多扎了几根针。但是呢，也不要这样，因为我自己呢也是雄性秃的患者。我今天讲出来呢，就是想要拯救跟我一样同病相怜的病友们。接下来呢，我将会讲解雄性秃的疾病原理以及治疗方式，使用的药物有哪一些，以及使用的方法。如果你想要让我拯救到你，那么就继续看下去咯。首先呢，要治疗雄性秃呢，我们就要先了解到它背后运行的原因。主要呢是因为我们体内有一种雄性荷尔蒙，名字叫睾固酮。睾固酮呢会受到5-α还原剂的催化。这个5-α还原剂呢，讲白一点就是一种酵素。那受到催化之后呢，就会转变为更强力的雄性荷尔蒙，叫做2氢睾固酮。英文缩写呢叫做 DHT。DHT 呢就会被头皮上的雄性荷尔蒙接收器呢接收到之后呢，它就会去攻击我们的毛囊，让我们的毛囊萎缩，使得我们的头发呢越变越细，甚至到没有。这个呢就是雄性秃背后作用的原理。而导致雄性秃的因素呢，主要有分先天性因素与后天性因素。先天性因素呢，就是有雄性秃的体质，而这体质呢是遗传的，通常呢都说是看母系那一方家族的男性有无雄性秃去判定遗传的几率。但我个人觉得父系的也要看，两方都应该要考量进去。拥有这体质的话呢，在头皮上呢会有比较多的雄性荷尔蒙接收器，甚至呢会比较灵敏。而后天因素呢是受到饮食习惯、生活习惯、抽烟与否等等，这些会影响荷尔蒙分泌有关。然而先天因素呢是导致雄性秃最大的原因。简单说呢，就是有雄性秃就代表有这个体质。讲完原理还有因素之后呢，我们就来讲到治疗方式。在治疗方式上面呢，我们要抑制5-α还原剂，让它的活性不要这么的强，就不会转变那么多的 DHT 去攻击毛囊。就跟我们美白一样，美白里面有一种酵素叫做酪氨酸酶，也是把酪氨酸转变成黑色素，所以它们都是这一串化学反应里很关键的一把钥匙。我们就要从这一把钥匙去着手，让它不要作怪。而抑制5-α还原剂的药物呢，有分口服与外用。口服呢有2种成分，一个是 finasteride， 一个是 dutasteride。外用就一种成分叫做 minoxidil。首先呢，我们先来讲到 finasteride。finasteride 呢可以抑制2型5-α还原剂。常见的产品呢有 Rohte、波斯卡。Rohte 呢是一盒28颗，剂量呢是1 mg， 一个月呢大约是2000块，价位上来说呢是偏贵，所以就有人会请医生开立处方签，到家里附近药局呢购买波斯卡。波斯卡呢则是一盒30颗，剂量是5 mg。这边先说下 finasteride 呢，一般建议用量是1天服用1 mg 就可以治疗雄性秃。所以一般医生呢都会请病人用切药器把一颗呢切成4等份，这样就可以分4天吃。而价钱呢也会被分为4个月。一盒价位呢，网络上查呢是落在630到700间，一个月呢也才100多，和Rohte呢价差真的是很大。那之前我还有看过医生也是开给我波斯卡，但他那时候卖我是卖1000。这么看来我好像是被那个医生盘了，但我想想也算，反正至少也比 Rohte 便宜。再来很重要的一点， finasteride 呢不要让孕妇还有孩童接触到，它是会导致畸胎的问题。未发育完全的孩童呢也一样，怕会对其造成影响。再来讲到 dutasteride 呢可以抑制1型与2型的5-α还原剂，和 finasteride 它可以抑制2型。
自然效果呢就会比较好。常见的产品有视尿痛，我目前呢也是服用这个，一盒呢是30颗，一颗剂量 0.5 mg， 一个月下来800块，价位上来说呢偏中价位。我是看在它的效果比较好，所以我才买它的。如果之后止吐了，我应该还是会买回波斯卡了。最后我们来讲到外用的 minoxidil， 这成分所治疗的方式呢和口服的治疗方式不一样。这成分是插上去之后呢，去刺激头皮的血液循环，促进毛发生长，延长毛发生长周期，毛囊变粗变得强壮一点，所以它可以让快死掉的毛囊活过来。但是如果是已经死透的毛囊呢，就没有办法。口服的药物呢是去抑制5阿法回原剂，外用的药物呢则是促进头皮的血液循环。理论上来说呢，最有效的呢还是口服，因为它是去抑制5阿法回原剂，毛囊呢就能免受 DHT 的攻击，进而萎缩掉。而促进头皮血液循环呢，你让它长出来了，但是如果你没有服用口服药物的话，它还是会被 DHT 攻击，也就是我常常在讲的，治疗速度呢还是比不上伤害的速度。外用的 minoxidil 呢是比较适合打辅助的，所以有一些医生呢会跟病人说，口服和外用呢一起用效果更好的原因就在这里。1+1呢大于2，当然效果会更好，不像吗？但前提呢是你要有很多的钱。商品呢有落健生发液、蒙法生发液、科克兰生发水、凯雷生发液、药工法两法液，这些呢都是含有 minoxidil 的成分。最让大家知道的呢就是落健，因为这个厂牌呢是最大的厂牌，然后广告当时又打很大，但是3个月的用量呢大约是5000块，加上还有不用口服药的话呢，那钱真的是用喷的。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在屈臣氏工作，然后有客人来买生发液，都一定会挑落健嘛，因为它最知名。等到他们一到柜台结账的时候，我都会为他们的钱包感到于心不忍，建议他们去买药工法或者是其他的，然后他们都以为说成分是一样的吗？我在此说明成分是一样，就看你是买多少的浓度，有2%的，然后也有5%的。如果是女生的话2%就够，男生的话呢就建议是3到5%。我真的是为你们的荷包着想，如果你们有品牌迷思呢，想要用大品牌才会觉得安心，那么就去吧。而我也因为这件事情然后被上头的人验过，他们觉得我不应该要去阻拦客人买落健，这样做呢反而会让营业额没办法达标。让客人去买，除了还能够解决他们的问题，还能增加店的营业额，这样才是双赢的局面。但是老实说，我真的觉得这样反而是有点趁人之危，明明有便宜的就能达到相同的效果，但是却为了营业额还要多赚客人的钱，我真的是做不到。臣妾做不到啊！而且雄性秃呢已经够可怜，为什么还要去吸他们的血？更何况我自己也是雄性秃的人，也知道雄性秃的痛点，要我装不知道然后去卖贵的，那我真的是有愧于雄性秃的病人们。再来也会有人说看不出我有雄性秃，这边呢我就要来说明一下，雄性秃呢不是要等到你秃了才知道说是雄性秃，若等到秃了呢再来治疗就来不及了。而我是有察觉到有大量落发的情况，跑去给医生诊断，才确定是雄性秃2期。而我们雄性秃呢，它是有分阶段的，一共有7期，会慢慢的从前额的发际线呢往后退成 N 字秃，最后与头顶的圆秃汇合，变成只有鬓角和后枕部有头发。在前4期治疗呢都有改善的机会，但是如果到了第5期就很难。有些人就会说，那我到时候再植发不就好了？但这边我要说，植发并不会让你的头发变多，它只是取后枕部不会受到 DHT 攻击的毛囊，平均分布到缺乏处。而且植发完你还是要吃药，植发并没有办法一劳永逸。总之一句话就是，趁早治疗越好，你越拖到后面呢，你就要跟你的头发 say 拜拜了。
然后我必须要说下，雄性秃不只限于发生在男生身上，女生呢也有可能发生，只是几率上呢比男生小很多，因为主要是雌性荷尔蒙多。但如果因为一些因素，像生活作息改变、怀孕、压力、疾病、贫血、更年期等等，会影响荷尔蒙水平的，就有可能会发生。女性雄性秃呢，大部分遗传呢也是主要的因素。简单说，会雄性秃呢，就是有那个体质。而女生雄性秃呢，通常表现方式呢，都是头顶发量变少，分线越来越宽，甚至看到头皮，但不至于到男生这样完全秃。那如果你们有雄性秃，也不用觉得丢脸还是怎么样，因为这个在男生里呢是很常见的问题。要不然我干嘛直接说我也有，然后还秀出来给大家看？然后有些人会怀疑自己雄性秃，然后不知道要看哪一科。那我直接讲是去看皮肤科。头皮呢也是我们的皮肤，然后人的话呢去查一下资料，去找擅长看落发相关的医生。因为老实说，现在皮肤科医生呢会深入研究落发问题的不多。好啦，最后如果本期影片有帮助到你的话，可以帮我按个赞。有任何问题呢，也可以在下面留言，我看到的话我也会回复。然后我的频道呢是在分享帮助你变美变好看的内容。如果你对这类的内容呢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订阅我。我是小鹿，我们下期见。